人家脱力，哇，仙人之路，松凉铁水，哇，哈，嚯，哈，松凉铁水啊，啊耶，卡条啊！干嘛啦？看什么啦？哎呦，没有睇下佢客家人有名堂啊，基本你係你哦，你係他赶你。你係客家人，嘿嘿，其实今天也是来确认的。确认。那这个地方是塞雷去砍，你知道吗？哦，这个跟我祖先有关系。来，西罗七坎，对，它跟客家人有关系。来借一步说话。哦，真嘅咯，你哦看，有没有？这边有写西罗七坎哦，就是这7个地方啊，西罗七坎，对咩700人哦？哎，你看下天色700人啊，那个是电视剧后来改编的，阿善师啊，叫阿神塞。系啊，真正的是7个地方。当年我的祖先哦，姓廖，来到云林这个7个地方就分布在这里。真嘅哦。对，你不是姓黄吗？怎么跟姓廖姓哦，张？说到这个了，我有证明。真嘅哦，我拿出来好不好？拿出来，莫骗钱。嗨，哎呦，有没有？来，你要骂啥？这是我曾祖父的身份证，廖建章，配偶这边是黄树，而且你看我曾祖父的爸爸是叫廖廖哦，廖俊，不是啦，刚好而已啦。今日有请到位王定飞，真件係多麼簡單嘅事情，因為自身啊非常複雜。第一，自細老到這個係學老人嘅王定飛，佢同阿叔阿爸打嘴鼓嘅客，實地嘅這個實有可能係招安客。第二呢，王定飛其實本想廖唔想王，單單就也2隻條件。製作單位推算，王定飛當有可能係雲林種廖家族嘅招安子弟。故所就接受王定飛嘅要求，特別帶佢來雲林了解自家嘅城市。行個種廖家族就係人講嘅上廖四種，因為呢西羅切卡咪係對種廖家族來嘅哦，咁係有啲嘅複雜咯。冇相干，像唐安聽聽嚟講。前一陣子爺爺過世，然後就在家裡面翻了我爺爺的置物櫃，然後就翻出來之後看到曾祖父的身份證。突然想到小時候那個爸爸跟我說，其實我們應該要姓廖，不是姓黃。那是因為後來祖母那邊都沒有生男生，所以才分一個姓廖的去，就是我爺爺，所以我才姓黃。然後就想到這個時候，就看到曾祖父的身份證，然後他真的姓廖，然後叫廖建章，然後再翻過來看戶籍地址就是招安里、招安厝。我原本應該是姓廖的，那我的祖先到底是誰？就在想這個問題。就在這個時刻，就看到客家人有名堂，這個可以幫助我圓夢、追根溯源。古說，哎，你根本落到了雲林呀、梯峰啊，雲林這地方，唐人講是大部分的客家人呢都是兆安客。对。哎，兆安的這個客家話哦，東涌河洛話，很像台語。東神奇，俺唐某馬語，不過真正東好教。我跟我阿嬷學的台語啊，哎，跟一般的台語有一點音有一點不一樣。某馬腔咯。對，然後我就覺得我從小就很 confused 的，有點兆安。我懷疑根本要證明你唔係來騙錢的。沒有。我跟你講，我們節目是挖得很深哦。來，我不怕，我們真金不怕火煉。我們這裡很多人他會不知道他自己哪裡人，到最後被我們挖出來。像小馬他有原住民血統，也是經我們節目挖出來的。武兄，他爸爸是客家人，也是經我們節目挖出來。不要最後挖到你係紅樓人。王定飛雖然係客家鄉親母啊，也難題就教本安了。王定飛出世喺台南柏河嘅招安里、招安厝太爺，也特別咪係因為招安客開墾，爭以為天命。香港人講嘅招安客係對福建種族招安縣來嘅客家鄉親，主要係啲雲林嘅西螺、議倫行過崙背地區。故所呢，王定飛潛見嘅頭一站就來到崙背鄉嘅招安客家文化館，嚟請專家指導了。觀眾，請問你想乜嘅？我想李，想李。哦，李今日同學會乜嘅同？龍喜同，龍喜同，龍喜統，姓李的，他的堂號就是龍喜堂。龍喜堂，講的是龍喜統。龍喜統，係龍喜統，係是黃登輝啦。哦，佢講幾客家人唔相信，係上幾來騙錢的。那問一下哦，觀眾，跟你到了招安咧吼，用唔用拄了太多來到了雲林了地方哦？
差不多300年前吼，就为福建吼救援吼，厝边都抓，台湾拢以二次开始上了。上里跟上重吼，3个太像吼，过到遐开困，好，俺像拢背是为你就是反过来，谈个什么？听得懂吗？祖籍从祖籍福建那边过来，我听懂，我这很亲切，我现在听到我阿妈在讲话，像你阿妈在讲话。你想梦嘛，有没有？我可以问一下，就是你知道在白河那边有个诏安错诏安里吗？哦，有，那里那个哈也是来自哈我们福建诏安。可能是霞阁镇还是秀传镇移过去的，所以那边都是诏安客。那也是姓王是很大的姓，姓黄的是很大的姓啊，真给老相逢哎，相逢对，董太乡啊，哎呦，哦，所以其实都是一家亲哎。这个诏安腔哦，我觉得真的很特别，听了有好像掺杂了闽南语，掺杂了海陆腔，就掺杂了和四线腔。因为演了300年了哈，300年，300年了，300年啊，300年，300年，你好，刚刚说300年，300年，啊，300年，300年，还有点像山东话，300年。咱都哈讲究哈，啊这边往几个人都特别来，就是说我们来那么久，所以都会借用他的一些说法，比如说我讲一句有没有？比如一样的东西嘛，你讲空中嘛，空中，空中嘛，那小学的师傅嘛讲空中，小学的师傅，我师傅我小时候哈，你小学的时间，你是小时候怎么讲？小时候师傅，小学的师傅，师傅，我是讲师傅。啊，真的，全部台语，师傅啦，台语，同乡，对啦，我听得懂，对吧？师傅啦，你真的，我听得懂，我现在在跟你阿妈在讲话，阿妈那个感觉，有很亲切啊，很亲切，对啊，就是这个腔调。哦，那我越来越相信你，可能真的是他嘎野的师傅啦，师傅，对啊，哇，这个邵安腔是很少听到，我主持那么多集，第一次遇到这个邵安腔，对这个语言真的很有兴趣。所以哈，讲来讲，讲空中吼，咱今仔讲卖讲空款，空款系嘛个？赶快，来交车，就是这个啦。我要感觉你好像真的，你听得比我还懂哦。你好像真的是诏安客。那我要学这个诏安的客语很快。那土人讲，俺伊救援吼。到底为未来语言吼，还有文化吼，还有民俗民间吼，这一定要讨论样，好不好？好，哎，老高，哇，哎，观众，我俩做位正经东海东清楚的吼，然后英来讲一下，了很样了，是梅州的是咖，两位叫梅州，就是哈，好两位哈，两西烟的遐，西烟的，好六位几点啊？好六位都两位，贵州都两地方，两好六位，太埔吼，几点啊？哦，太埔的，讲太埔的，都两位，鸟片的这上高边，哦，鸟片的都两位，底下拢会活动的。就我吼，你在福建，就只有我们在福建，漳州这里，都是被的新乱了，因为注意过世界媳妇什么，我们就可以讲吼，福建的部分吼，就在移民到台湾，所以是我们先移民的。哦，你们最先移民的，所以我们看我们这边站在比较好的一个位置。哦，哎，你们还是比我们这后面这些人早到，我们是先遣部队，对，所以他就说你们来的地方是最好的地方，云林好地方啊。一般来讲，我们慢来的呢，几乎都是在山的旁边，因为好的地方都被原本的人占走。那个黄登辉有没有？他在台南，这里也是很棒。这边的地方也很棒。因为我们在这里哈，在我们平常就跟闽南人住在一起，感情都很好，所以要一起也都住在一起啊。哦，所以你们有揪啦，所以有揪啦，有揪一起过去的啦。对，而且你看这里也可以证明了，你看其中包括廖姓的，还有这个黄的，你看这曾祖母啊，曾祖父。我越来越相信你不是骗钱的，我曾祖母姓黄，真的。主委你好。黄主委，黄主委。我们招安客哈，头晕了，头天了，头晕，海大票，我这个当主委就靠你了。欧阳，要看哈我们这个官笔所招纳的，然后我带你看这边的看板，好，要更清楚，更清楚。OK。
而且看起来是动清楚啊吼，动动看一圈一圈的都有全部都合家土嘞。酒费哦，咱美国 NASA 的哦，嘿拢为2001翕了讲，嘿，哦，咱的一改变面面，派去拢调查了，嘿，调查那是不是会战基地？你我他爱很贵，所以我跟他讲话会变成是爱茶贵共八，爱很贵，我不是贵啊，我不是贵。它其实是代表贵人的贵，哦，所以它其实是一个很大的尊重。桂林啊，台语，台语，哎，我记起来了，我会了。美国 NASA 呀，嘿拢为2001翕了讲，嘿，哦，咱的一改变面面，派去拢调查了。嘿，调查看看是不是会战基地。NASA 拍下去就拍到2个，一个就是万里长城，另外一个合家土嘞，对啊，哎呦，你看，哎，两个呀，都会散了，哦，全部都闪开了，哦，两用啦，能够住的都已经被占满了，真的这其他都是山，你看到没有？全部山，没有地方可以住。哎，那种就台湾来的啦，哦，看福寿累斗量，对吧？找到一个云林家地方，你有没有看过客家土楼？我没有亲眼看过，没亲眼看过，还没有。观众，你这里有土楼的一些照片，可以来解释一下。女人养那个，哦，对呀对呀，哦，对呀，哦，哦，哇，好酷哦！那个土料一台呢，哈，秋台哈是会上了的，那种直径哈有96公尺，大概有3、4层。给你猜，它这样最多住了1000人，再高，还高啊！最多可以住到1400， 1400哦。还1400啊！而且这里面啊养猪、养鸡、养鸭都在这里，然后你跑进去，啊，然后2楼才开始住。他可以整个人都不用出去到外面。那他这样子盖起来，这样子包起来，是因为他怕别人来打他，是不是？哎，为什么要盖成这样？对，像它这么大的哈，这么大的只有一个出入口而已，一个出入口。哎，是以前战乱，所以会盖这样保护自己嘛？当然了，这就是你要，然后它有很好的那个消防，可是被火攻的话，被火攻的话有没有？它上面还有个消防水有没有？会自动到那个。哦，这么先进哦！对对对，而且它里面还有自己挖井，对不对？对对对，所以它自己还有水。哎，观众们问你哈，马刚才4菜1汤啊，是在它两是用顶哦，可以好，一斤面，4盖啊，你面爱是1盖4个的，好，爱来就那个哦，弄好是扇形，弄就做扇形的，刚开始这起师傅啊，刚开始盖这，现在又只是又多了呀，又再盖一层，就这样子盖就会变一个扇形。哦，因为人口越来越多，所以它越盖越多。所以说，那 NASA 从天上拍下来的，就是拍到这个东西，以为是那个炸弹基地。飞弹基地，他们吓一跳就对了啦。说怎么会有飞弹基地而且那个人还拿到几个有秘密调查。 ？NASA 的人啊，我看到全部在讲哈嘎发，结果发现怎么都没有飞弹，然后都是防。今日也真是本王登飞上了一堂历史课，同时呢，每啲大嘴古嘅高长度，发现呢王登飞嘅红楼花同焦案花有当多一腔嘅素材，格格这个潛下去，真是來學焦案學了。如果哎，你拿了好哦，咱就用卡斯吼，嘿我请咱一项做赶紧搞完了无？啊，真紧哦，哎哇，执行长以后，俺问你啊吼，俺吃的好了，焦碗发吼，真名董整齐啊，我觉得很像闽南语，又很像客语，甚至更多像闽南语多一点。可是其实我们要说，是因为我们在原乡就是在福建，所以呢，两个语言其实在300多年前，他们其实就是都有相通的。所以我们这边常会说跟闽南语在，就是闽南人在一起，他们都会觉得我们在学他讲话。那我们反正觉得他在学我们讲话。对，那其实这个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张安科他是在福建，他就是跟其他的客户是不太一样的。哦，对给木呀吼，吉啊，他自称呐，嘿，是赵安克。赵安可，张安科。那不如你就教我们几句这种简单的，好不好？赵安话，好不好？教完，没问题，没问题。你比我厉害，我觉得你真的有点，真的，这闽南语多一点。对，好来搞一遍，搞一遍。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我早安你嘿，
很高炸，高炸，高炸，高炸不是闽南语吗？高炸，哦，变成凹这，高炸，你高炸，你高炸，很凹哦，很高炸，这样子听起来就很顺。很顺，对。因为我们常常说的，请谢谢对不起。柔软我们刚才看到 hand 是立嘛，嘿，然后柔软，柔软对，哦，柔软 hand。的小历史。我会觉得好像那就是小时候阿嬷讲的台语啊，那很亲切啊。然后其实它跟台语音真的很像，但是整个架构还是用客家话在讲。可是有好多的形容词都是换成了闽南语。我肚子饿了，来肚是摇嘞，爱就是我的意思，哎爱是度摇，你知道吗？爱是肚摇嘞。对，爱是度摇。哦，爱是爱很贵，爱很贵，你你我他爱很贵，所以我跟他讲话会变成是爱茶贵贵共发，拱书。拱书。那如果我要说他是鬼哦，就会变成贵是贵。你是嘿，我呢？爱很贵，爱很贵，我不是贵啊，我不是贵，爱很贵，他就是鬼啊。哎，起码学会这3个字。对对对，可是我要讲，爱很其实贵贵就是贵，它其实是什么意思？你知道？所以它是第3人称，可是它其实是代表贵人的贵。所以它其实是一个很大的尊重。桂林，台语，哎呦，我记起来了，我会了，我现在好快。所以因为客家人很客气，我跟你讲，我不会忘了，这太好记了，永远记得，永远记得。所以你我他，那很贵。对，所以说其实原乡的差异了解之后，其实知道他们其实非常尊重别人。他造湾客语就是非常容易学。古寿真的希望你们可以好好推广一下。其实我们造湾客家文化馆这边都有固定在推客语的一个学习。哦，可以来这边上课。对，礼哇，拜一都有在教。那在学校里面都会针对小朋友的部分也都有开课。这文学啊，真见动贴片呢。照统计，也下校堂、校讲这文学嘅人口，大概冇2万3人呢。也下唔但將文化館要開課場，就連論輩同議論嘅學校，被當實忙傳統這文化教學。天氣期盼公演係要傳意千歲，目的啊就係希望做嚟同這文化源源傳下去。嘅黃燈會係這文學幕啊，頭一鋪對演員講已經簽到到認真，第二鋪按就係議論嘅這文客家村，對成發蛋糕啊，繼續來認真看待。泰哥，哇，哦，那地方很强哦，这地方好漂亮。我们俩就按客家种，那因为种体有保留调好，现在那俩一模唔错啊。古时候俩位带啊，全部喺讲招文化的，系无？所规界种体有弄怎讲，那因就按卡书。哦，看你谈的什么？听得懂吗？整个庄头都在说那个造安话的。哦哟，不错不错。我是不是造安客？对哇，不对？你真的是造安客，融会贯通。哇，厉害厉害。而且他说抽就是对，就是对。哦，那你这个村叫什么？来惠村，回头屋，国语就是讲回头屋。还有呀哦，这个地方真的很漂亮，它很多地方有彩绘啊，然后有很多那种客家的元素在这地方，而且你看，要吐的是就是大陆的人多，客家爱吐的，它这里还更用心了，还有提了一些这种证明是客家人的一些有客家意境的一些鼓励大家的话，对不对？冇唔错，啊那因一个卡因种，啊讲卡书，啊书人啊要甲台流的过来卡书写咧俩，啊在涂改没到时候不要念，啊让大家可以朗朗上口来念出来，就按来台湾，你看少安来台湾，来台湾，你卡书站，给卡书站。青港回头舞，青港回头舞，孙根回头舞，在这个地方好好的耕作，好好的努力，大兵，他家做铺来，大家做铺来，就是讲大家一起来孙根，我们做回头舞这个做剧落。哦，乡下人要为大兵，乡下来就是你们的视线，乡下人上班里就是做铺来，做铺来，就是一起来的，做回来，不过要地方正经然后东西边，你再去逛逛，土人落去逛逛，怎么讲？逛逛，那土黑人行行样样的。娘娘，干起来，啊，真的，这就是台语了。娘娘，哎，看一看的。娘娘，你哪里娘娘？我全身都娘娘。
亚雷菲村啊，取名按做肥头木，也是因为头摆村民二十头出去开垦农地，连阿美世界转乌卡，讲乌卡的素菜是肥头木，就会按嚟安名。头摆嘅雷菲村用中部嘅饭头，还有熟悉族嘅係主要嘅产业。啲农村生态改变过后，几行年前啲赖太嗰位带领下，村民总统演同传统宗头打造咗当有特色嘅招安客家村，一下呢变作为旅游当欢迎嘅景点。韩国鸦片下定嘅糖好，其实呢空定限定年底嘅太美味咯。来欣赏哦，羊肉不哦，东有历史空有证明东江有东版。不过啊，俺问你哈，我知道姓赖的、姓陈的、姓钟的，都是颍川堂。对。哎，看到人家奇怪呢，你怎么会是福兴堂啊？你真的姓赖吗？啊，书记贵人甲墓碑哈，贵人写久安。我那个阿宙的那个墓碑上有写赵安呢。我现在已经离科委会很近了，很近。我已经踏进一半了。大家一定要请多多帮忙哦。记得投我一票。我们的经费就是要靠你们少安客家委员会给我们拨补下。对，好，不然这样啊，今天先把你这个通告费捐出来，捐来这里好不好？捐出来，大公泡泡。可以这样。赞。知道姓赖的、姓陈的、姓钟的，都是颍川堂。对。哎，看到人家奇怪呢，你怎么会是福兴堂？你真的姓赖吗？是这样的，我们以前盖这个房子的时候哈，大部分都是请那个地方的有名的堪舆师，我们就信用他，他叫我们写什么堂，我们就写什么堂。哦，风水是不是？大部分他就是以吉祥的语句下这个堂号，其他的那些堂也全部都是堪舆师取的吗？基本上我们的社区都是这样。那你们会不会有点忘了姓赖是从颍川那个地方过来？前几个月我们的导演来的时候，他说我们的姓赖什么堂号，我才恍然大悟，才知道说这就是我们忘记了。原来我们这个堂号不是以我们的姓数下去起的。所以你看，我们节目就多重要，客家人有名堂。哇，我没有办法证明你姓赖的堂号是颍川堂吗？进去里面，我们的祖先的孙祖把心机把看一看，上面就写的颍川吗？看看就知道。很喜欢顾那个这样才能进广告啊！有进广告哈。对，到底是不是颍川呢，还是里面是写福兴堂呢？我们这个工商服务之后回来，我们跟大家说。喂，罗吕波路看一下，神主牌你是敌的啊？你铁板全部唔敌，错吗？等下来看一下。哦，你来看一下。哦哟，颍川啊，对耶，颍川，然后堂在中间，表示颍川堂把这个东西看的是最重要的，所以它的堂的字会写在中间。颍川堂，古寿你是狄豆亮，颍川堂这个是姓赖，不过。听说有一个很特别的，对不对？你姓赖，但是你跟姓罗的好像有点关系。我因上赖那过新年后，甲光嘛爱写上岛。俩眼睛两个字没了解。那可能就是跟我们那个生料史章是异曲同工，应该是一样的。这里就讲到一个客家人感恩的这个。对，但是他不忘本。曾经到宜兰过我们的前监察委员赖英照先生，监察院长，他也是姓赖，他也是我们少安客姨妈黑啊，宜兰安错几稳家，几暝俺因就安卡就会咧分林来，就会咧宜兰开，就会咧台中开，书记贵人甲墓碑贵是写旧案。小钟哥，我那个阿宙的那个墓碑上有写赵安呢。赵安对不对？对，所以是真的是赵安。那我确定了，对不对？他都说是的，钱没那么容易赚。我要真的是要真的。我现在已经离科委会很近了，很近。我已经踏进一半了。大家一定要请多多帮忙哦。记得投我一票，记得投我一票。赵安客要支持赵安客。对牢给支持。我们的经费就是要靠你们少安客家委员会给我们拨补下。好，不然这样啊，今天先把你这个
通告费捐出来，捐来这里好不好？捐出来，大家好不好？可以这样哦。赞。哎呀，小总啊，王登辉啊，佢还有啥么声音的爱好？建议办就好嘅啦。韩国家下又发现了一个信息，佢就係王登辉阿太風水比賽等咩下定招安2隻書。真嘅呀，見來見到了。哇，你推落來看了，哦，你露頭擺木咧。啊，光的泥剪布，阿公的奶種木，然后因沙球吼，在三合院的亲信，这大家泥剪布都去做的，往主讲。往泥剪落去的，经济项目干好，大家真歹，我的阿姨阿爸，真打拼，赚钱就钱来好，将起了精神忙碌。福寿给露头白是住在这个地方，对，里面有养什么东西吗？对，本来的较早吼，是硬在带，而且用那个做是在饲牛里天的牛，牛嘛踏在下地，牛若无踏在下地啊，小偷们都会被人家牵走。那个时候的牛很贵，懂龟。我也听得懂，坑也对，这放在里面。那又是米兰语了。而且我爷爷家现在还在，就长这样。真的。就是用竹子当那个梁，然后用泥巴这样盖的，铺上去，对不对？就这样。哇，所以这个房子还真的可以撑蛮久了哦，而且大哥保养得很好，100多年了。以前我们的社区有钱人都是住在前面，他不是用这个竹子做的，他是用那个木材，上面是雕龙画凤，那个梁柱用木头，有钱的话就用块木。对，现在我们在前面还是保存了100多年的，还是一条龙，整个社区都是还保存得非常好。亚件奶轉屋係賴太哥同老婆建出來起個位，目的就係希望同來飛村嘅老屋嘅完整嘅保留下來。下個連地度嘅擺設，咪係當用心設計個位。你看這上面竹子都全部都是竹子在上面，你看到？因為它比較窮，所以它沒辦法用梁柱，它保養的算非常好，然後維修的很棒。還有那邊露頭擺時節，我們現在穿雨衣，你看以前的是穿什麼？蒸水。张水，也听得懂。对，就是蓑衣。哇，你看，哇，以前人的智慧。好清楚，现在要买树还是买不到了，现在买不到了，买唔到嘞。一间屋基本上已经8万等啦。但是呢，我会去讲别甲保留落来，无会甲炒卖，只係讲到底一條小品酒。过去唔是讲实体人的生活的困苦。所以呢，搭几因地讲较早起舞唔是讲兴不死用剪纸，是用泥做的剪纸，用主讲做的舞凳，搭一个小品酒。户外教学的时候，来到这里，他知道说以前的经济就是好的就是那么好，不好的就是这么不好，让他们了解有一个比较。哇，一真嘅係當用心嘅設計呢，看各位奶轉屋，我帶大家去看下有錢人嘅大堂屋，結果我真實會睇到好吸引呢。这个是一般人在住的吗？错啊，甲贵人较早是做钱庄，真有钱，开20甲备天，去日早夫起好的师傅呢，甲很米本人甲总督，日本人总督，哇，都弄做到几辆车几辆夫条件个拜亭，条件开，不得了，这个就是以前的豪宅，这个是豪宅，你看它的雕梁画栋，旁边那个，你不要以为是警卫是什么，那是厕所。很少哦，那个只是厕所而已，厕所就那么高级哦，看起来像警卫亭。现在的大饭店的5星级的厕所还没有这个这么漂亮，对，因为警卫楼要梯缝因为它这个是比较豪宅，比较注重隐私。但我们一样就是把这个大概旁边尽量拍给大家看一下，不能进去细拍。这前面这一整片这果园什么全部都是他们家的，前面就是叶梅厨。后面就是水果园，中间就是豪宅。它刚刚有个特色，它的房子如果是有钱的，它前面一定有个半月池，前面就有一个池子，有水，风水啊，有水也可以守财。福寿楼要梯缝你可以看到早期的那种有钱的、繁华的那种楼会覆缝。
所以这个望族也是我们的招安客嘛？你们姓廖的哦，你们姓廖的哦，会不会是我叔公辈的？有可能姓廖的。我一直怀疑，其实我有土地在这边，我要认祖归宗，我本来就姓廖的啊，对不对？分一些各个果园哈什么，我觉得不对，我就可以加入农保了。我们在演艺圈是没有什么保障。对啊，我早就想要加入农保。没问题，我帮你写2字，我可以写。对了，农保帮你申请啊，理事长尹东厚啊。看起来呀，王登辉係真見當上嘅民主貴族，行走呐，真係還蠻前大哦。來睇講講議論，因為啲清朝康熙年間就有漢人到來，開建當族。韓國人打明呢，頭擺係輪輩，而去西路當主要嘅路，故所將會形成安浪嘅總頭，一下見到當家嘅腳步去整理。希望同頭擺嘅好光景，用木匠嘅方式保留下來，呈現啲大家頭前。離開嘅議論過後，沙丁啊重點來了，王登輝選來係招運項目，西路鐵坎嘅年頭又係乜嘅呀？行在西路嘅種料種詞，應該就做得啲咧。哇！哎呀，回来了，廖大哥你好，廖大哥，廖太公以後，哇，賺了嘞，你賺不卡嘞。对啊，而且这边是崇远堂张廖的，张廖姓的大宗祠。大宗祠。那我可以问一个问题吗？你认识我阿昼吗？我阿昼叫廖建章，赵安错在那个白河那里。那应该就是了啦。是哦。哎，对了。现在可以确定是哦。这是我们祖传的这个廖家拳法，我们可以就是学2拳。可以教我们这个腹肌拳。是腹肌啊，不是腹肌啦，哦，是吗？腹肌，腹肌啊，腹肌，哦，不是腹肌啊，不是腹肌啊，腹肌拳，腹肌是渔港啊。教我们简单的拳法好不好？你认识我阿昼吗？我阿昼叫廖建章，赵安错在那个白河那里。那应该就是了啦。是哦。哎，对了。现在可以确定是哦。不行，还不行，我们要到里面去确认一下。我们进去跟我们好好解释一下，好不好？突然你來禮拜度，係。各位觀眾，王登輝咁係招運客啊，聽得就會知了。不過啲日之前，聽說我哋先來了解種料也按特別嘅香係用嚟嘅。有一个在福建的云霄，有一个张元子哈，元末明初的时候哈，到了隔壁县的招安官皮哈，去当私塾的老师。当地有个廖员外哈，他独生一个女儿叫廖大娘。这个廖员外就看到这个张元子啊，他就喜欢他。然后透过很多人去跟他沟通，后来他同意入赘廖家。48岁的时候啊，生了一个小孩，叫廖友来。单传张元子到65岁要去世之前他特地交代他的儿子廖友来，活着的时候要姓廖，这是妈妈的姓了对，去世了以后要回归张姓，就是从父姓，这样。他最主要在生的时候要报答他妈妈跟他的外公对他们的恩惠了。等于说报恩的一个报恩的意思。所以我阿昼很有可能就是这个宗亲出来的，因为他的名字就叫廖建章。那重点是为什么叫做崇远堂？这个廖友来就找他的大儿子这个永安公啊，说，你的阿公有交代啊，生廖死章这件事情一定要把它完成。友来公就将他的父亲跟祖父的那个生子牌位拿到廖家的祠堂去。廖家的大佬说不行啊，你阿公阿嬷没有问题啦，可是你爸爸妈妈写姓张，对，一律不合，不行。然后他就用一个匣拿，我们闽南话叫匣拿，用竹子编的那个蟹篮，把那个神主牌位放在那个蟹篮，挂在骑楼，奉还他，点个卡奉还。他现在廖家祠堂不收然后他就带他的大儿子永安那我们到云霄的西林和尚堂找张家的祠堂。廖友来就跟张家的大佬解释，说他父亲怎么交代他，后来张家的大佬就给他一个建议，他说你们的孝心非常可取啦，
一石双造，就是说也要姓廖，也要姓张，那你们自己去开宗立派好了。哦，然后我赐给你们一个堂号，叫做崇远堂。然后用8人抬的轿子，把这个神主牌位送回去招安的官邸，然后还送他一对灯号，清河沿派如水流芳。清河就是姓张的，然后如水就是姓廖的。我起鸡皮疙瘩，我听到祖先的故事。一进去的时候我就觉得，真的是我祖先的这个祠堂嘛，然后就是有一种就是既期待，然后又很紧张的感觉。可是当我听到张廖的由来，然后跟后面发生的种种的事迹，会让我想到，原来我的曾祖父他们的姓氏会是这样子由来，然后为什么他要叫廖建章，就觉得他们是非常不忘本的，然后非常遵从祖训的，会觉得很感动。然后我边听的时候就全身起鸡皮疙瘩，然后因为我一直听的时候就一直越来越相信、确信跟确定。我应该就是赵安克。对于李年康，还有呢黃定飛亞太風水比賽項招安2集師，還有有廖太高嘅確認，一下早嚟講90%，確定黃定飛應該就係招安客嘅。上廖4種，一下黃定飛有個鬼相呢。对，所以我死掉我的神主牌，我要叫张登辉，对不对？我今天揭开了这个神秘的面纱了，而且更确定的就是我就是官皮那边的赵安的，更确定，因为我就是张廖的，没错。对，所以说这个神主牌我们去看应该上面写的都是姓张的。我们这个神主牌的历法比较特殊，又特殊了，还有特殊，当然要特殊了。怎么特殊了？为什么？我脑子快炸了。我们既然是张廖嘛，所以一定姓张的也要把它侍奉上去，姓廖的也要把它侍奉上去。一般来讲的话，你如果拜2个狗妈康会分高下。我们这是平等的，姓张姓廖平等，这样终于搞清楚了上廖4種，600多年來，仲廖嘅子孫一直遵守嘅老祖公嘅教師，唔識改變。係間你當都好，應該有樣事咪都好係仲廖家族嘅後代，嘅爸爸咪教胎嘅，死過後去改相種。呢度嘅典故基本比啊總算清楚嘅。了解仲廖嘅相，係因為來嘅，還有人嘅兩嘅去解開。小種啊，搞本唔了。来，太狗，我们知道早期那个华视拍那个西罗七砍很有名的。一开始我们以为是7个人，就错了。早上我们知道7个地方，对不对？是不是7个地方？那只能讲说对一半而已。才对一半。所以我现在要跟，尤其邓辉要来认祖归宗嘛，对，要跟你讲清楚。他最早的意思是什么？这个7欠真龟是我们张廖县在600年前在祭祖之后。就一定要教我们的张廖的子孙说，我们有7条的祖训，一定要每一个人镶嵌，这个意思就是镶嵌在里面，砍击不了。砍入在心里面。对，要记住，而且要实际上去做，不要光讲而已。7砍变成7个地区是因为在西罗2轮轮被我们张廖县分布了25个部落。到道光年间，就是我们整个生活安定下来了。然后在我们这个来惠村里面有一个新店，有一个部落，有一个庙祝天宫。然后每年的10月份我们有会谢神酬神，然后就由迎那个祝天宫的妈祖去看妈，到25个部落分成7个区域，7个角头，然后轮流。簡單來講呢，也7隻區域就係7隻輪出祭祀權嘅概念。韓國同20枚部落協協本作為7隻區域，就係希望仲廖子孫曾咪記得有7條祖訓去遵守，也就係7砍正式嘅年頭。也咪本黃定飛韓較了解嘅仲廖也鄉啲園林嘅發展歷史。真的跟我阿公家的神主牌一樣，有寫趙安呢。來到那地方真靈董江雕梁畫棟，看呀，哇！你們這個是這個崇遠堂是在日據時代昭和元年的時候，1926年的時候蓋的。
它的格局是传统的闽南式家庙的建筑哈。我们看到这个彩绘都是当年的中部的名匠师叫柯焕章的作品。我们现在是用修复的方式这个是我们公部门第一次将彩绘修复发包出去的。我们台湾地区第一个案例。还有我们就是这个泥塑的部分也是当年的名匠师廖武的作品，都是当时一流的匠师所留下来的。等一下我们往里面走的时候，可以看到那个案桌是等国宝级的这个很难得啊，尤其那个张廖的后裔还要等一下要看一下，仔细的看一下，观摩一下。对，朝圣在后面吗？对，我们过去看看好不好？好。这个石桌这个不是白石子是贝壳，叫螺钿。而且它做起来线条非常漂亮。在台湾地区的寺庙或是宗祠还保有这种很少，应该看不到了，很漂亮。我们要去登录的时候那个老师你应该登录这个，应该要登录这个桌子。亚种露天公园，讲嘅係啲設施，無像蘇州嘅加拉夫蛋糕，上嘅老北學嘅做法，上啲實作檔，實在係當罕見。難怪呀廖太哥講呀係國寶，做嚟實作從沿同嘅寶還有呀總詞起過嘅時間，保留下來嘅藝術。所以你懂讲你懂特别。这个叫才子寿三仙。它原来是放在我们崇远堂的山川殿上我们102年的时候修我们崇远堂，特地把它移下来做展示。这是当年廖武的作品。这个作品很特殊它那个尤其那个纸你们一般去参观很多寺庙对，一般那个小孩子都横躺的。因为他在做工上，就躺在这个胸部，因为他做比较好做。可是我们这个才子寿这个纸是往前的，小孩子好像要让你抱，求子得子啊！哇，而且你看他的对，而且他这个神韵非常优雅，会在这个很庄严的眼神之下，可是又很看起来要微微在跟你笑。又很慈祥，所以他的作品虽然我们又仿做了，修了以后在山川殿仿做可是那个神韵就是差一点。这名匠师的那种神韵现代人还是做不出来。其实最难的，对他那个神韵很难，就是神韵。对。福禄寿三仙係講是當有名嘅泥水師傅廖武嘅作品，利用學落嘅檢驗技巧同三仙嘅神韻表現到生活化嘅。廖太哥講做得呀三仙，種了種詞，其實還有一隻寶寶，就啲呀順頭呢。这个是干嘛？很強哦，这个很特殊，我看不懂。全台湾地区唯一的。怎么说？一定要特别跟二位介绍一下，很难得。原来我们在文献上只看到这个文字部分，接脉来龙，环抱当即这一整句。可是讲归讲可是什么样子也不知道对。后来在104年的时候有一个空拍，有一个机会空拍，空拍下来以后就印证了这几句话。接脉龙环抱当，坐以象心，收虚之转机，纳前害之风光。这边是一个龙脉。然后呢，这个整个坐向，坐以象心就是坐东朝西。收巽之转机就是说它很特殊在哪里？就是说它用一个龙尾。这个是龙脉，它接它的气进来。因为我们在建筑上有一个要特别注意的，不要骑龙。你明知道这个有龙脉，你不要盖在上面，就叫骑龙。不要骑在龙。骑在龙的上面，龙脉上面那个气你受不了，那个房子一定会皲裂。抓对中抓等级皲裂，所以一定要旁龙或靠龙，靠在旁边。然后我们怎么接它的气呢？从旁边，我们就从后面接过来。客家人的祠堂有一个特色，它在宗祠里面，不是在后面有一个龙神化胎，就是里面会拜龙神，对，有龙神位，因为崇远堂在平地，它后面这个宗祠的正殿后面没有龙神化胎，所以它用一个格局来，就是圆的围墙，环抱当局，意思就是说，当这个龙脉的气进来的时候，我用一个圆的围墙把它围起来，然后再让这个祥瑞之气在里面转。那各位，刚刚我们在看到这个花台的时候这个叫双香，两个香房双香抱珠，这是一个珠。当这个祥瑞之气进来之后，
在里面转，不要一下子就跑掉了。哦，挡一下，好，那个猪在那边挡一下，双向抱住。双向抱。这个水啊，由南往北走，然后这边也有一条水，这个叫双河水，在地理上叫双河水，旺财。哦，水就是财，哎，旺财。然后我们看这个格局呢，像一个玉带，哦，那个做当官的，哎，玉带哈，这个就是一个玉带当官的。然后坐东朝西，它就是意思说旺子孙。哦，偷学到以后我们就这样盖。哎，我们可以这样盖，对呀，对不对？偷学到了，可以吧？对呀。但是你要会去找那个地呀，我们你就想办法在这里附近也买一块地的，有在卖吗？你就可以盖。不行了，我盖在旁边不就挡到我们祖宗的那个这样不行了？这样不行，这样不行，再另外找过，再另外找，我们去另外找看看。总了宗祠是台湾三大家庙之一，第1985年被列作是国家3级古迹。廖太哥讲呢，老祖公风水显得当好，还个对1926年到今，思想都是甜，无杂无党，庇荫子孙，顺顺利利。充分了解也总了亚乡的历史。今年呢，王登辉带领小众我来拜师学艺。观众朋友啊，西罗去看是真是有武术，有熬人哦。哇，好厉害哦！哦，看了，那泰国啊，看起来啊会打武功。他打的不是普通的武功哦，是什么武功？他是我们这个廖家的步击拳哦。今天不只要认祖归宗，还要把这个祖传拳法学起来。几位大拳，就困发。花拳绣腿，拳绣腿。哦，不过正经哦，泰哥，你练这个拳第几位时间呢14岁是含来廿岁，14岁啊，开始练。但今年几岁了？今年69岁。69岁嘞，哦，要70岁嘞，这70啦，身体看起来东好哎。我们要文武双全，因为运动一下，因为演艺圈很重要，就是要会才艺，一招半式啊，闯江湖。对啊，学会功夫之后，就是除了可以让这个在江湖上得心应手，重点是这是我们祖传的这个廖家拳法，我们可以就是学2拳，可以教我们那个腹肌拳。是腹肌，不是腹肌啦，哦，是什么？腹肌，腹肌啊，腹肌，哦，不是腹肌啊，不是腹肌啊，腹肌拳，腹肌是渔港啊。教我们简单的拳法，好不好？清朝土工年间，种了家畜为爱对抗土匪，特别对家乡干皮抢来的出现了健身开武馆。学武的切看天气当时行，武嘅拳呢，咪就按呢流传下来。爱看呐，这个简单，用啥咩学唔会，无武带呐。1、2、3，棒打老虎，鸡吃手鸡。我赢了，老虎吃鸡。啊，输了。啊你要用啥搞起来哈？不打不亲呢。小总是喊亲先生抢下搞，唔好再个不点的呐。今日呢也是节目带领王登辉转到园林请神师。再来讲啊，90%确定係王登辉嘅招安學成分。接下來就等佢再去腦部，確認阿公婆牌紅嘅聲，也就做了100%確定嘅。王登辉呀，下家鄉親熱烈歡迎呢。